愿往生，希望将来能够生在西方极乐世界。为了能够生在西方极乐世界，所以现在就要好好的为此做发愿。那么，如果我真的没办法康复的话，跟我自己一个过去的业力是有关系的。那现在好好的透过感受业报来清净过去的业力，对我来讲这是非常有，就是非常有利的一件事情。有些人说，那我是不是这样子花费在医疗上面的这些金钱全部都白费呢？绝对不会白费的，这些医疗还是必要的，除了对你自己的状况有所帮助以外，而且这个医疗也可以成为对这个医疗院所跟医疗人员的一种布施，因为在一个很庞大的医疗机构当中，有多少的医护人员，他们也是需要也是需要有这样子的金钱的资助，他们才能够做更多帮助他病患的事情。所以你所付出去的医疗费用绝对不会是空耗的。除此之外，你接受医疗，还有接受你现在病苦的现状，对于自己的疾病是有帮助的，对于自己清除业障，清除过去的罪业也都是有帮助的。就像是过去的成就者祖师们曾经说过，当我们生而为人的时候，在人生过程当中，哪怕是一次的头痛，它的价值都胜过，它能够净除过去恶业的力量，都胜过在三恶道当中受苦300年的痛苦。所以这个在人生过程当中，罹患疾病，它的消除罪业的力量是很大的，这一点我们必须要有认识。여러분들은 세상 나마사제 바에나 나자 카라사무 처벌을 내 바에나 오래 카라무사로 도발이 제대로 도발이 저는 도발이 이라고 강물에 그 자체 못하거나 그 자체도 도발이라 이 제대로 오래 이제 특기적으로 도발하나 가서 이제 능내에 대자 능내에 대자 내 바를 들이냐는 제야 나사를 들이냐는 제야 능내에 대자 그러래 그런 막 내, 뭐, 카트는 제가 또 나사, 그런 말이 제가 또 봤지, 뒤숭으로 나한테 명을, 뒤나사들이 짜야, 그런 말이 천을 보는 천강으로, 뒤도 나사도 짜야지. 그리고 제일 다 터지고, 뺏기다, 그래. 뒤뒤로 눈에서 뒤다, 내가 뭐가 아니냐, 뒤 사제 벗어도 짜야, 뒤 라커 보야, 이런 말로 가로를 도로 뒤져야, 일처럼 홍보수로 들었다는 거야. 홍보들 매사나 스키바 먹을 때도 차고 빼지다가 레고로 사먹고 또 셔어 사먹고 우리 마주사들이 맞겠다 문제 걸어 양탈한 사먹고 셔어가 이제 때 사먹고 하면 많이 얘기부터 다 터뜨려 사먹는데 나는 늘다 맞춰서 늘 인정하는 세워지 일처럼 이제 다 집어들여 다음에 다 대박이면 되는 거예요. 다 말대박이면 되는 거예요. 말이 뒤쳐봤더니 이래저래 이제 대박만 뒤에 사스케이트로 다요. 말이 그런 내가 너무 대. 此外，作为信仰佛教徒的话，假使您今天的疾病让您无法进食，那您可以借这个机会受。进食的斋戒，你可以就受这个不吃饮食的戒律，这样的话也可以有戒律的功德。如果今天因为疾病的关系没办法讲话，那您就可以受一个禁语的戒，就可以有戒律的功德。这都是属于苦行的一部分，就是借着你现在现有的疾病，就可以去受这些苦行的戒律。比方说，佛教里面有一种八关斋戒，叫做禁食八关斋戒，过程当中需要禁语跟禁食。你就可以借着疾病的机会，采取这个受戒的行动。像这样的八关斋戒，它可以针对受病苦者这些病患来说，对他们来说是非常有益的。就像是我们宗派的祖师吉天颂公，吉天颂公祖师他当初也是得了难以治愈的疾病，他的疾病非常严重，人变得非常的憔悴。但是他从来也没有想到说他必须一定他没有执着于我一定要康复，并且他非常努力的在修行着。所以我们要借着这样子的机会，可以借着这样的机会来领受八关斋戒，然后呢，平常多去看佛像，多去看佛的形象也好，画像也好都行，手中有的话就拿转经轮多转多用，
然后呢，像我们有给这个见解脱的手环，可以带着这个对自己有帮助，还有听闻解脱的这些咒语，可以常常听，乃至于这个触解脱可以带在身上。将来这个如果说有朝一日真的会面临死亡的时候，这个触解脱如果跟亡者一起火化的话，对于许多众生都除了亡者本身以外的许多众生都会有很大的帮助的。重点的是，当我们面对疾病的时候，不要忌讳死亡这件事情，要去正视死亡是非常重要的。不要一直想说我非得康复不可，我绝对不能死。因为为什么我们会感到害怕呢？因为害怕主因是因为强调自我，我们认为我一定要康复，我一定要摆脱这个疾病，我如果不好的话就怎么样怎么样。因为你非常强调我必须要康复，所以另外一方面你就会想到，假使我不能够康复那怎么办呢？你就会很担心。其实那个焦虑那个恐惧心是来自于我一定要如何如何的。在这个世界上，只要自我的观念非常强的话，恐惧心是绝对摆脱不了的。因为我们心里面一直在想我如何如何的时候，就一定会强化那个恐惧感。所以我们与其一直去想自我如何如何，不如转个念，多去想观音，多去想度母，多去想诸佛菩萨。当你的心一直在想诸佛菩萨的时候，对自我的关注就会减少，这样的话你的恐惧心也会减少。所以除了正视死亡之外，也不要一直去想我非得康复不可。人家我们就说脱脱水的说法，他们具体是什么东西地方的这种有的康复之类的呢，既能有某种安排是都能会的人民这东西，这个会的人民常识的我有的大地的你问过人民的人民的康复人民话的咋咋拿茶人那的人咱们人们拿茶的地方的人与梦读书的时候的你们都是当地上的那些弄到这把北地上那个时候的地吧，地差蛮多的，地那啥也不容易，都差弄个那啥，学生吃个那啥，到北地的那啥，那个他们这人嘛，这人都是北地那啥，就是北地个人的，他也没个那啥，这人过来，你们个那啥的，这人这个都是地的，刚来的人，虽然没呢。你们不让你把你们把来啥的这这个决定了，这个这个来啊没有没有这个人的人，你们不是早晚既然需要不给人需要不让他让你需要不给这你们把这个帮着的这上去的光着的这些人这大家需要做做的跟上把的一点不让这大家说的他这里这里这拿啥有的干什么没有的干什么这那才发发的，我说，他不得了，我说这，他不得了，如果考过云南的，今年就在这边中嘛，把你这个给你上他们这就逼住了，这个把这给把大成的这个，这些事儿都不要的，这还得陪伴起我了，这可以继续的，你就要怎么让，那啥子你都做不得了，是吧？这你不干多少多苦的，这个。大大我的这些大英国的人你知道我是个我说个人的我是具体点了点点的上手上上面的你觉得这样的人的你想不得我这样的人呢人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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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人过去的祖师们也都曾经说过，如果真正懂得佛法的话，那么即便受苦，最终也能够带来快乐的。什么叫做懂得正法呢？就是晓得现在痛苦的来源，痛苦的成因为何。其实我们的痛苦就如同先前所说的，它来自自己内心的贪嗔痴三毒烦恼。我们现在的痛苦的是过去业根烦恼的结果，而它的根源是来自自我。由于自我的观念太强了，所以我们产生贪欲、嗔恨跟愚痴心。那贪欲会造成这个于我们体内的气方面的运行不顺的疾病，嗔心会造成跟我们的这个就肝胆功能相关的疾病，然后呢，愚痴会造成内分泌方面的疾病，所以我们的贪嗔痴造成了体内的各式各样的疾病，就是痛苦的
疾病病苦的主要来源。那么为什么会有贪嗔痴呢？最主要的问题在于我们缺乏智慧，我们不晓得什么是正确取舍的道理，所以产生烦恼。在这样的情况之下，因为烦恼就会造业，因为造业就会感受痛苦果实的成熟，所以最根本的问题仍然在贪嗔痴三毒当中。所以我们应当认识，我所需要摆脱的实际上是自己内心的贪嗔痴三毒。你能够建立这样的观念，就叫做具足智慧，晓得我应当摆脱的就是三毒烦恼，然后再采取具体的方法。具体的方法就是多发慈悲心，以慈悲心来看待自己所受的苦，看待自己所受的疾病。常常这样子去想的话，总有一天你会觉得比起来好像这个有痛苦也是蛮好的，有疾病也是蛮好的。当然这个不是一件很简单的事情，他在运用这些方法，在面对疾病跟痛苦的时候，这不是一件轻松的事情，它是蛮需要磨练的。但是你可以尽量的让自己的心不要一直往内缩，尽量的往外看，去看佛菩萨的形象，去意念佛菩萨。比方说你如果对阿弥陀佛、对度母、对观音有信心的话，你多去看他的像不要一直在想自己的心里面的状况，不要一直去想自己的疾病。如此一来，你多看佛菩萨的像，多去意念佛菩萨的话，你的心会比较容易放松的，这对病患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事情此外刚刚提到的多念极乐世界发愿文，多做发愿，然后呢多播放佛陀的话语，包括了咒语的这些录音，多听，对自己都是有帮助的，对于自己启发慈悲心跟菩提心都是非常有效的。而且当你内心当中对于因果业力的道理能够有更深的理解，更好的接受的时候你的状况也会越来越好的。这些以上所讲的这些道理对于病患来说都是非常重要的。为了怎么那啥没了他就说那啥不走，还要算我那个人了。这双眉样的样子的那啥的东西给他们对你那个人有没有结果对哈佛人这一起我要的。别人有没有哈佛嘛，你说有没有搞人，有没有如果呢他的车的车呢他说他的不忙我都说他是有忙我都是有忙我的批评不得你不不你都不知道我他的如果不得忙我的弟弟他写他们那时候我的他的那时候忙不了的批评不得给他上去的是这里农民不是你有没有的我是痛不了的我说这种这强硬的这些他他什么车没的现在这什么什么车比强了？车就对了，那你拿啥对着对个药嘞？车你莫把错了，没长满个身体，你莫说这个错了，车牛王也错过了，车牛王阿达，那牛王阿，对你不要去过药嘞。这上桥身的人没有了上万一心的阿弟，啥地也得差不多嘞，你莫把这叫阿人来嘞。用嘛就用嘛嘞，身就旺嘛，能就旺嘛，如果了点就话差嘞，就这点了点那么大，这点太好过了点，说说了点到了，没呢，啥地方没有，你梦里现在没有，嘛没了就梦嘛嘞，别提到好过了点才到，给嘛把路再说话嘞，你立足就蓬勃的，嘛到不能注意了去，那啥都别提了就。多少人不受着的，我说俺娘没有的，大家都是俺的，别听他话过要的，这种忙那里上去上不动，那他都没上去弄过的，这两个是不能要的，不是通过也要的，这倒是上不动的，这个上街里出大过的，来就没有上那么干过的。如果现在没有生病的人，也不要认为说我身体很健康，我没生病，所以这些事情跟我无关。其实不是这样子的，你更应该要晓得，烦恼其实就会带来痛苦。现在没有痛苦，只是它还没有成熟而已。最终我们都有烦恼，所以从烦恼而带来痛苦，这是必定会发生的事情。认识这一点是非常重要的。那么，再来呢，我们怎么样可以
怎么样可以理解烦恼跟我们的身体状况是非常息息相关的？像刚刚所说的，贪嗔痴会造成身体的疾病，因为它会促使我们身体当中的地水火风空的运作不协调，那就会造成疾病的。比方说，像我们身体里面有很多寄生虫跟很多的细菌，那当我们讲细菌的时候，它也有分为好菌跟坏菌。坏菌的数量如果多过好菌的话，对于我们的身体就会造成危害，我们就它就会破坏身体里面的自然平衡，就会导致疾病。那坏菌怎么样会增多呢？当我们的嗔心烦恼非常强的时候，就会滋养坏菌的增生，就会让坏菌胜过好菌。那么如果心里面是有慈心跟悲心的话，那好菌在身体里面就得到了滋养，它就不会被坏菌给压制过去。所以身体的平衡跟我们的内心状况是息息相关的。如果心里面有强大的慈心，关怀其他众生的慈无量心，心总是非常宁静、非常安乐祥和的话，那我们的身体就容易处在一个均衡的状态。因为我们地水火风空的这个身体组成的元素呢，它就会处在一个均衡的状态。可是如果今天心里面是烦恼的话，都是愤愤不平的一些敌意，对他人的反感的话，这样的敌意会造成内心的冲突，它也会影响到自己身体地水火风风五大种元素的运作，那就会失去平衡。失去平衡以后，身体就会出状况了。我们应该要晓得，外在的世界地水火风风五大种，跟内在的身体的地水火风风五大种，以及内心的贪嗔痴傲慢嫉妒五种烦恼，都是密切相关的，他们彼此都是有关联的。我们心的本性是五种本来的智慧，那但是那个智慧如果是处在一种不成熟的状态之下，它就是五毒烦恼，就是刚刚所讲的烦恼。可是如果它是成熟清净的本质的话，实际上就是佛，五种烦恼就是五方佛。然后呢，外所谓的五地水火风空五大种元素，它的本性就是五方佛的佛母，这些都是清净的佛菩萨的境界，只是清净与否有没有成熟而已。我们要有这样子的观念的话，那我们看待自己的疾病，看待自己跟外在的这个身心关系就会更加的清楚。如果我们的内心的状态是成熟的，那我们本来就具足智慧；如果内心状态是不成熟的，那么我们就是拥有烦恼。就像是至尊马尔巴大师他曾经说过，我的五蕴身他在不成熟的情况之下就是一切痛苦的来源，可是在成熟的情况之下，他就是能够救护众生的本尊，就是佛菩萨。要这样子去思考的话，我们就晓得，哦，我的疾病从何而来呢？疾病是跟自己的烦恼息息相关的，只要有身体自然的会感受到疾病跟痛苦，那它最根本的来源是来自于我们内心的烦恼。这就是为什么我们必须要努力的去转变烦恼，努力的去消除烦恼，努力的去修持慈悲心，去思维因果业力的道理，它的原因在此。人家在没把它给悟了，那不讲的是对平心不有的上进讲吧，这里能力起不起呢？这个话讲呢，这里能力没吃这个话讲的，能力进没这个话讲的平心有的。所以那些在上班的话就睡那么高的，睡那么低嘛，他说咱们那个年纪都没有了，睡那么低的高的，这些没办法，这个我也有他的，睡那么低我也影响的，你不晓得，那躺这种上面的嘛嘞。再来就是，照顾病患的这些照顾者，应该不要一直想哦，我这样好累，我好辛苦，应该也要想到说这是一个很好的累积福德的机会。因为不管你今天照顾的是病人或者是长者，他的能够累积福德的功德利益都是非常广大不可思议的。比起去照顾一个健康无病的人，比起照顾一万个健康无病的人，照顾一个需要帮助的病患，他的福德功德利益都是更大的。在我们还没有成佛之前，我们都需要福德，所以有机会能够照顾这些需要帮助的年长者跟病患，您作为照顾者，尽量的去想，这是对于我来说一个很好的培养广大福德的机会，而不要一直去想说这样子好辛苦。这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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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这
都是那么叫做宗教，甚至三界里的教啊，就说那边的宗教啊，什么那样的宗教，我马上就说不出来。那么今天为了要能够加持病患，所以特别修这个垂钵金刚陀罗尼以及药师佛的这个仪轨，为此做发愿。哆啦哆啦耶呗喳，哆巴耶呗喳，哆巴哆当耶耶呗阿巴哆耶巴耶巴哆耶耶耶嗦耶，嘛呢嘛达呀呗耶耶呢耶得哇达的，隆啊达格呢得哇呢呗巴呀哆，哆呗哇就隆巴耶哆。唱大唱街玩的人马也算给我来过，我们这里就把他的家打打家的大爷打家的老婆的妈的外家的大大罗家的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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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家是把我们叫成叫了吧？那这里都一种么的，人啊，啊，这个这个，反正这里，我们从老的这个。我这我们这我啥子就把这个啥子这个，那那这个人呢？说他妈那个呀呀，那没得那么大不来呀，妈呀他！家家嗡哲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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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哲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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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嗦哇哒啦哒啦哈啦哈啦嗦哇啦呀哒啦哒啦啦嗦，这哒哒哒哒哒哇哒啦哒啦呀嗦哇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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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嗦哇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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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嗦哇哒啦呀哒啦呀哒啦哒啦哒啦呀嗦哈啦哈啦哒啦哒啦呀嗦哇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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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嗦哇哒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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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呀呀嘿呗的这个人呢的他那样说哇他那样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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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就不可多嘛呀拍什么什么拉不拉拉拉不拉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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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南无大慈大悲的大慈的大慈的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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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的那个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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나라 좋아 되는가 그래도 이제 바탕 양날에 좋아야 몰라서 바탕으로 된다 그래서 좋아야 그래서 많이 많이 그래야 돼 다들 그냥 대체로 서포스 되게 봐서 내가 이제 나도 그래서 이제 이거 소리가 나네 그래서 빨리 들어서 들어서 좋아 들어서 들어서 내 와서 나 말다 너무 먼저 들어서 잠에 나가자 我说他这个老人，我说他这个老人，他这个老人就被，人家就是说的，是被这个菩萨保佑的，那么，你来两米大，你说我们菩萨保佑他，所以他嘛，菩萨保佑他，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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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保
하늘 가다가 오늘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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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가다가 오늘
이따가 마다가 가라 사백가 되고 마백가 되고 마나야 마나야